回馈风采，草不也系对推动改动好两片上流过后，带来的台风台水，同时也重新的移动改在清，从系推动两片在清土地上改地会，推动市治被各改向之，除咗路树房体韩国路国的改情形，南为包含的长期复工，韩国公交了到农作物也造成本台风吹到团体房体受损非上改地会，到东主改世界都含有日万浪府都含系天铁改。北區風勢帶來實施激烈強陣風，包括台中市中國海岸線大嘅鄉鎮都變做當陽衝嘅災區。沿線嘅路數差唔多比採訪廳，往地路合，大嘅鄉鎮公所和公路單位都已經加派機械了邊。大部分是樹島，然後愛道交通的通行，他現在已經開始在盡量搶通，因為人手不足，也盡量在排除這些的障礙。颱風一出現喺呢度鐵皮複雜，其中年初剛開幕嘅都蘭文創園區，喺車隻速度影響，屋嘅鐵皮全部被打壞嘅。投資廠商講2000多萬元差唔多冇睇咧，也係也冇能力來整理一條綁鐵嘅樹嘅壞鐵嘅安泰鐵皮。因為畢竟我們園區到現在還在試營運半年而已，就整個這樣子心血好像都泡湯了。除壞鐵嘅鐵皮，然後團體嘅樹嘅，一大團體附近嘅天線、老天線墩。全台東最多是有4萬人戶停鐵，到當初以前還有1萬個人戶停鐵。台電講，建從安縣市改派人力來支援搶修。盡力的去搶修哈，希望能夠在今天呢，能夠大部分都能夠恢復供電。農業方面，種植面積最快的福果，呢度福果係連結幫以來往地順合，見立台嘅也係做法嘅福果，一開唔贏太福，差唔多快上車。本地行政業阿蔡樹嘅強州，也係貴人嘅團體。官員的心血要搶搶。你個看建築攏多了，有插電啊，這都是有。有些還沒收成，然後有些還沒套袋，還有正在授粉的，一切都損失蠻重的。現在海葵風災帶來的災情比安順的更加嚴重，一下救災復原的人力唔拉，同縣政府建申請國權來支援，加嚴復原的工作。下個新聞前面同唔妥？